观众，大家好，这是我的 YouTube 频道 Ordinary Max， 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频道，点击订阅我的频道。今天咱们看问题68了，求值 sin 平方25度减去1/2，比上 sin 40度。大家的问题先看一下。好了，下来咱们大家看一下具体的解答过程吧。第一，咱们首先用降位公式，也就是说 sin 平方25度减去1/2比上 sin 的40度，从体里面提个负的1/2出来，负的1/2减去二倍的 sin 平方25度比上 sin 的40度，所以它就等于负的1/2是 cosin 的50度比上 sin 的40度。在这块呢，咱们一定要注意完整的余弦二倍角公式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寻求角与角之间的关系，也就是说50度加上40度等于90度，50度加40度等于90度，所以呢是 cosin 的50度就等于 cosin 的90度减去40度，所以它就等于sin 的40度。所以在寻求角与角之间关系的同时，运用到了辨明的诱导公式。辨明的诱导公式，也就是说 cosin 的90度减阿尔法等于 sin 的阿尔法了。cosin 的90度减去阿尔法等于 sin 阿尔法。所以呢，现在的这个结论原表达是I 就等于负的1/2乘上一个 cosin 50度 sin 的40度比上 sin 的40度，所以等于负的1/2等于负的1/2。这就是咱们今天这节课，这就是咱们这节课讲的内容。今天的课就讲到这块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